翻译全部学好了，因为在这学校法语是很美的语言啊，每个动词都很有美，然后对一个人的感受，对使用的人是他很吸引的。有说为什么法律都是用法文来界定的，因为它很吸引。英文你主持这个就要粗一点哈。那不是这样的，因为我会法语。不对，法语哈。它是什么呢？因为英语它的语系，它的根源是俄语来的。Okay. 但是当时英国人跟那个法国人走得近，比如说你看那个就是它老的词，直接的词都是德文来的。比如说你看那个比如说德语嘛。在那个 Hagenwagen 就是救护车嘛，它是直接的病车。但是你要看那个法语嘛，它就不是那么直接，它很多就是英国人喜欢学法国人，就整了好多法语词，变成英文。对对，其实英词太多了。其实它的最原始的德语。我觉得什么叫崇拜？你就是崇拜你他妈去学一不会的东西就要崇拜。哦，对，是这样。你说是不是？你说比如说语言才学到现在很美，可惜下雨。库蒂说是南北战争残存的最后一个廊桥。布拉格以后在那生活一段时间，朋友房子在那嘛。
那个席先生他是波兰的什么军人，反正就是他这有房子，可方便。那个你都要去的，布达佩斯、布拉格的那一片儿。努力努力努力，以后一到休假就出去旅游，别待在家里啊。金凯有个小说叫《麦迪逊县的桥》，就是这个。但好，电影里看着比这长。啊，不是，电影里是长的，也有长的。麦迪逊县的桥，就是一个战地摄影叫罗伯特·金凯。战争结束的时候，在意大利，不是，有个摄影师叫罗伯特·金凯，和一个。女主人公，女主人公是意大利人的，多浪漫的意大利亚呢！意大利亚呢，二次大战结束的时候被一个美国兵给娶了，娶回到美国中西部特别封闭、特别落后的一个地儿当媳妇儿，给这美国兵生了俩儿子。嗯，这天生了一个儿子一女儿，生俩孩子。这天在清凉的阴影里，喝着更清凉的东西。看着远处来了一辆车，一个破皮卡，跳一个小伙子来，不就是跳一老头子来。这老头子叫罗伯特·金凯，罗伯特·金凯呢，现在是个作家，写了三本书了，那两本书都没有《麦迪逊县的桥》火啊。到了，这大宅子。这也是种地的，你看这老玉米，是吧？离地上半米高就砍了，就不要了。我一看农活儿，我这脑袋就懵的一下。水泥块准备修墙，嘿，哦 ，Super Duty 那是一大皮卡。你看这铁来，你看见没有？啊。它造成这样的铁来。哦。这个廊桥，我走过去拍一个廊桥。廊桥就是有盖儿的桥，我看他英文把这桥叫 cover bridge， cover bridge， 但是我不知道这两边如果很好的 view， 它为什么在两边这儿都用木头钉上呢？要是中国的桥，一定是有很好看的窗户，嗯，弄不懂，哎，廊桥，我现在走过来了。廊桥，那个有个小说叫《廊桥一梦》，就是这种桥。嗯，这个桥的叫 Lowy Station Cover Bridge。啊，我拿手机拍一个。
科蒂的车要开过来，我再上这个车。我的手机老搁在雨衣的这个格里边，得开一下，开一下。谢谢。对，刚才你一下就自动就锁了。哦。廊桥。那个人呢是叫罗伯特金凯，罗伯特金凯写了三部历险记。第一个叫《麦迪逊县的桥》，就是《廊桥遗梦》，还有一本是，就是罗伯特金凯在俄罗斯，一本是俄罗斯，罗伯特金凯在印度。那两本都没有这本《麦迪逊县桥》卖得好，《麦迪逊县桥》是写的，我刚才说的是一个美国兵参加二次大战，在意大利战败之后，从意大利娶回一个意大利媳妇儿来，意大利媳妇儿意大利亚呢很有文化，就把他带到了美国中西部有廊桥的这个偏僻的小镇。到这之后呢，生了俩孩子，一儿一女。有一天，他的这美国兵丈夫带着这一儿一女，带着他们家牲口，到附近去参加类似纳达姆大会似的比牲口大会。就在这个美国兵带着自己这个一儿一女去参加赛牲口大会的四天里，当地来了一个摄影师，这摄影师叫罗伯特金凯，原来是美国战地记者，战争结束以后签约给美国国家地理杂志当摄影师。美国国家地理杂志的每一期的最后一页，它有一项叫 assignment， 啊，就是专稿或者特殊任务，都是请一个著名的有思想的摄影师去拍一个独特的主题。这一期那个摄影师就被派要去拍那座廊桥。那个摄影师啊叫罗伯特金凯，离婚了，原来的媳妇儿的东西全拿走了，只给他剩下一把吉他。他老幻想着以后养一条狗，那条狗叫大鹿，大鹿，他那把他那辆破皮卡叫哈瑞，叫快着点开。他车上装了几个冰箱，冰箱里装的都是科达克罗姆胶卷，里边放着冰啤酒。那天晚上，他来找这廊桥，可是错过了没找到，然后就找到了。我刚才说的那个美国兵娶回意大利女人的那个院子，那天是午后的斜阳，他看见一个美女在清凉的阴影里喝着更清凉的东西，然后他就过去问路。那女的一看，哎，看这个问路的男人，消瘦而高，穿着牛仔裤，身上背着三个尼康相机，然后身上没有赘肉，不像农民似的大肥肉小短腿啊。这个人很敏捷，尤其是当他进他们院子的时候，他们家的老公和他们家那俩孩子每次关门，那个纱门的弹簧拉着门过来都是哐当一声就把门，这个人也把门拉到了最大，紧接着门上的弹簧就把门拉回来，要就在即将哐当一声一插，这个瘦的摄影师用自己的屁股顶了一下那门。哎呀，这女的就晕菜了，因为她从来没见过这么敏捷的人。当地农民全是弄得他们家门啪啦一响，这人没响，开始有好感。然后他就约这人说，是不是我们家吃顿饭呢，然后他们俩就听音乐，然后就
他给那人带路去拍廊桥，拍廊桥路上他问这个女的，这女的叫弗朗西斯卡亚，说你看看你抽烟不抽，哎，他以前抽现在不抽，但看他抽又想抽，于是他就也要了一颗烟，骆驼牌香烟。这女的抽烟，那男的拿出一个美国那叫什么 Zippo 打火机，喷一打嘣，然后帮那女的把烟点着，他手上的汗毛就碰着了那女人的手，啊，那女的一激灵，美好的感受，以后他们两个人在一起鬼混四天。这女的说，是我的肉体里边有一种东西，我的丈夫都没办法把那东西呼唤出来，但是你是能呼唤出来的。说到这儿，我又想起《海明威传》，《海明威传》里边有几个人形容罗伯特·卡帕，罗伯特·卡帕是二次大战的一个摄影师，就是麦格南公司的创始人，后来在越南踩地雷炸死的那个，他是海明威的干儿子。我不记得是海明威还是约翰·斯坦伯格还是谁形容这个罗伯特·卡帕，说他泡妞的手段一流，他能把他们的脑子都操出来，脑子都操出来，阿拉伯话就是穆罕马费什，把脑袋给弄，脑袋弄没了，脑残了，脑残了，还不是脑残了，脑袋没了。罗伯特·金凯，最后罗伯特·跟这女的说，要么你跟我走啊，你是有夫之妇啊，你跟我走，跟你一走了之，要么你就留下来。最后一段那书里描写的十分伤心啊，就是那女的回家了，她老公来了，然后她老公带着她加油，又去什么商店买超市买东西，就是在他们车的前边，就是那辆破皮卡，开车的就是罗伯特·金凯。这时候红灯，罗伯特的金凯停在前面，他和他老公的车停在后边，这时候他只要把这车门开了，往前走五步就走到罗伯特·金凯的车上面去了，但是他一直忍着，泪水就顺着他的眼角流下来，就是红灯变绿灯，罗伯特·金凯车开始加油啊，可以看见外边的雨打在玻璃上，罗伯特·金凯为了看清楚，他要左转弯，为了看清楚倒车镜，用手把窗户摇下去，那时候还没电动窗，把窗摇下去。这时候还想起了叶芝的事啊，叶芝是说的什么，我的心不在这儿，我的心在高原上追赶着飞跑的鹿群，那不是叶芝的事，那是彭斯的事啊，反正都是苏格兰诗人的诗吧。 My heart is not here, My heart is in the highland chasing the deer。 故事就完了。过了一段，这个女的收到一包裹，里边有萨尼康基申几个镜头和一封信。罗伯特金凯已经死了，死了之后他也没亲人，就把自己的相机和那一期登了这个女的弗朗西斯卡亚的照片的那一期的国家地理杂志。小说别的我就记不清了，里边好像那女的她老公早就知道这件事儿，但没揭穿她。所有不知道这件事儿的就是他们俩那孩子，以后这俩孩子好像又去找过罗伯特金凯。一个老的吹萨克斯风的老头，黑人老头，告诉他罗伯特金凯在一次执行任务之后怎么就死了，就死了。他没亲人，把他那萨尼康相机和镜头都寄给了当年他们在一起鬼混四天的这个弗兰西斯卡亚。弗兰西斯卡亚死之后立了个遗嘱，把这三个相机和自己跟他这两个孩子之外的风流的战地摄影记者鬼混四天的这些事儿，以及登这段事儿的国家地理杂志和那几个相机
传给他们俩孩子。这妈妈写信就说，你别以为你妈是好人，其实世界上每一个人都有一段不为外人知、外人所知的，不为外人所知的，不为外人所知的秘密。嗯，好，这后来被拍成电影，是那个叫什么什么斯特里普和东木伊斯特伍德合演的。伊斯特伍德，伊斯特伍德可能是平常不照相吧，或者不仅不照相，或者腕儿太大，导演不敢纠正他，所以他拍那个电影的时候应该这么拿相机，但是他那儿有啊，那又一座廊桥，这边怎么那么多廊桥是吧？其实还这样一点吧。啊。太太的老公死的时候，就那女的老公死的时候，在病床上握着她的手，告诉她，其实委屈你了，我知道这么多年，你还在挂念着那个人，但是你为了家放弃这一切，好像有这一段。对，所以就这女的，最后所有的人在走向上帝的时候都忏悔自己。其实她这个女的，她丈夫走那四天回来以后，就发现这女的魂不在了。但为了这个家庭的完整，他没有戳穿这女的。这女的虽然魂儿已经跟罗伯特金凯走了，也为了家庭，但是为了他们的家庭啊，她不愿意伤害她的丈夫啊。那个罗伯特金凯也走了，她完全能把这女的勾搭走，但是所以就是一个说明美国中西部不管是农民有家有业的那个农民，还是到处流浪无家可归的那个罗伯特金凯，他们都是叫怎么旧道德，或者是都是好银，不是好银呢、啊、哎